是不是啊？嗯，还有什么呢？然后出现不炎，这边有空，咳嗽，咳嗽，好，所以这么好。哎，好些的。朋友们，它这个是一个肺结节，然后呢有肺的基础病的，我病呀，就等电话问。有基础病的，嗯，这段时间是不好，你看动不好不？不着急了。这个病又不是没好，还是好一些了不？哎，都是肯定好一些吧。应该是好。嗯，故事在哈是有用的，哈是冷病呀。好了，主要是发力。空啊，好，写不出来。我给你解释解决发力的问题啊，我记了啊。啊，下午口头也有的。要得，可以，还是好一些了。